半生奔波，唯願安然。我係子琳，今晚嘅藥方係人到半生先通透，所有奔波勞碌，只為換來歲月安然。前半生奮力追逐，拼命奔波，為生活，為責任，為身邊人，耗盡心力，飽受風霜，見盡人情冷暖，歷遍世間風雨，慢慢看淡名利得失，不再執着轟轟烈烈。後半生唯願日子平靜，家人安康，內心安然，遠離紛爭，遠離內耗。縱使一路滿是坎坷疲憊，亦願繼續溫柔前行，守住平凡嘅幸福。難道半生風雨奔波，就只換來平淡無奇嘅歲月？我係子琳，看淡浮華，安於流年。點個訂閱，願你從此百毒不侵。